局張潘美懿幼稚園李仁彤同學，冠軍聖公會青山聖彼得堂兆麟苑幼稚園黃海慧同學。接住落嚟係最佳技巧獎，季軍香港基督教女青年會荃灣幼兒學校黃卓媛同學，亞軍民生書院幼稚園曾子希同學，冠軍聖公會青山聖彼得堂兆麟苑幼稚園